北京时间8月30日 ,2018 年雅加达亚运会女子单人飞艇500米决赛，李月以1分59秒468夺得金牌，帮助中国队实现三连冠。决赛共有8位选手参加。比赛开始后，李月很快就确立了领先优势，范成实李月以56秒31的成绩排名第一，日本和印尼选手紧随其后。随后的比赛，李月逐渐扩大领先优势，最终以1分59秒468的成绩夺得冠军，帮助中国队实现三连冠。伊朗选手抢泽米以2分02秒280获得银牌，铜牌被40岁的韩国老将李顺佳夺走，他的成绩是2分02秒532，这是李顺佳连续两届亚运会获得该项目第三名。